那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我们刚刚在课文的第一句呢，就看到这个时间副词，对不对？时间副词都会放在一般动词前 be 动词之后，所以各位老师就会给你一个口诀，叫做班前动后。这个班呢是一般动词，然后呢动班前动后，这个动呢就是指 be 动词的意思，所以班前动后你就是用这样子这四个字的概念来帮你记副词的位置哈。副词就是要放在班前动后，所以你看到、哦、在课文当中，它是这个一般动词 say 的，这是一般动词一般的动作，一般动词前它放一般动词前没错嘛。那我们看第二个例句。The Japanese chocolate 这个日本口味的巧克力 was 各位有没有看到？你看它放在 be 动词之后哦，有没有？这是 be 动词，在 be 动词之后 was once very popular 曾经这个巧克力是非常的知名有名的 among young people 在年轻人之间，这个 among 翻成在什么之间哈？在所有的年轻人之间，那各位还记得 among 吗？among 是用在三者。或三个以上，对不对？三个以上的范围，我们就会用 among。那如果是两者之间呢，会用哪一个之间呢？between，对不对？来，我们忘记了就写，那记得了也整理哦。你看到了这个，能够想到另外一个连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习惯。好，这个是一个 preposition，它的范围是用在两者间。啊，两者间我们就会 between，而且都喜欢用 between A，他会喜欢用 between A。and B，对，用在 A 跟 B 之间哈，between A and B。好，这是我们的两者之间。那如果三者用 among，好，接下来呢，课本当中还有出现一个字叫 world famous。这个字我们刚刚说它是什么？它是复合形容词，来自这边。复合形容词什么叫复合啊？复合就是表示复合就是表示把两个东西粘在一起了嘛，所以它把名词跟形容词合在一起，而且中间都会有一个杠字号，所以你看了 world famous 我们就会说举世闻名，对，全世界都知道的。那 snow white 就是白的像雪一样，雪白，这就是复合形容词，要记起来。好，我们看到第一段的第二句 in the past， 诶，在过去呢，在未来我们叫 in the future。好，那就用未来式。In the past 是在过去，就要用过去式来搭配一下，看看有没有搭配。有诶，看时间是过去，我们就用过去；时间是未来，我们就会用 will 未来式。好 ，In the past 在过去呢 ，to be known to the public。To be 这个 to， 各位还记得这个 to 吗？这个 to 叫做不定词，它是不。定词，不定词后面要加什么？要加原 V。好，不定词它是中文翻译成为了，对不对 ？In the past， 在过去啊，在五六十年前的人哦，以前的人，他们如果为了要 to be known 的，要被知道，对不对？这个 be 就是原形动词，为了要呢 be known 被知道 to the public 让大众。好，这个 to 是介系词，哎，这边的 to 就是介系词，哎，我很喜欢这个句子。为什么？因为它同时让你看到了两个 to， 可是这两个 to 完全是讲不一样的东西。第一个 to 是不定词，好，第二个 to 叫做介系词。老师用两个不同颜色，这个 to 是对于叫做介系词，后面加名词的 public 叫做大众。对于大众来说，如果你想要呢，这个 to 呢是不定词，不定词后面加上原因，加上你的目的，后面加原 V。To be known 是为了要知名。To be known， 为了要被知道 ，to the public， 对于所有的世界大众们来说，如果想要被知道的话 ，was not easy， 一点都不简单。好，来我们讲完喽，讲完了这两个不一样的 to， 一个是不定词，一个是介系词之外啊，老师想问你们，这个句子的主词在哪里 ？In the past， to be known to the public was not easy， 没有错，就是我画底线的这个句子。从这个 to 一直到 the public， 请你帮我在课本上画底线，写上主词，这是主词哦。不定词当开头放在句首，可以当主词哦。不定词当主词的时候会被当做一件事。听好我的中文，从 to 一直到这里的 public， 这个我们叫做不定词。不定词如果放在一整个句子的这个句首当主词的时候，它是一个事件。为了让大众能够 to be known 被知道，这个事件当主词的时候，动词就要用单数。所以各位，我们看到动词用单数有哈，而且它还搭配了过去的时态，改成单数的过去式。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文法：不定词当主词的时候，不定词就是 to 加原 v。好 ，in order to 后面加原 v 的时候，动词要用单数哦。不定词当主词的时候呢，后面的单数或不管是加受词，是加复数还是单数的。